大家好，这堂课 AI 绘图概论将会和大家介绍现在著名的 AI 绘图是怎么产生的。那首先我们先来进行一个小小的复习，我们可以将整个模型的运作看作三个部分，一个是模型的输入，一个是模型本身，一个是模型的输出。当我们的模型输入是一张图片的时候，我们的模型产生的输出，它可能会是这张图片的分类项目，像是这张图片是猫还是狗。当模型的输入是一个 CSV 存取的资讯的时候，我们的模型输出它可能就会是一个数值上的预测，像是明天的气温是几度。而当我们是语言模型，输入是一段文字的时候，我们的模型输出它会是针对这段文字的叙述所产生的一个字，像是这边的范例 AIA 全名是什么，它所产生的输出可能就会是台湾的台。而这个台湾的台也就是模型的输出会被放到我们的模型输入当中作为下一次的输入，像是下一次的输入它可能就会是 AIA 全名是什么台。同样的，模型会再一次的产生出一个字来，透过这种往复循环的方式，像是文字接龙一样，便是我们的语言模型。那当我们的输出要是一张图片的时候，我们的模型输入该是什么呢？它会是监督式的还是非监督式的？那模型又在学什么？要解释这些问题，或许我们先从探讨图片是什么来看。我们都知道，对于一个语言模型来说，我们是无法读懂文字是什么的，因此需要将文字转换成数值。对于图片也是一样，模型是无法看懂图片是什么，因此我们要用数值来表示一张图片。这边用一个简单的范例，对于一张黑白的图片来说，每一个 pixel 都有它相对应的数值，越接近黑色的 pixel 它的数值范围就越接近零。相对的，越接近白色的 pixel 它的数值就越接近255。那我们现在已经知道图片是用一堆数值来做表达的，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看看模型要学一些什么事情才能产生出一张图片。之前我们曾经讨论过要怎么训练模型，一个模型产生预测之后就有了一个预测答案，预测答案会跟正确答案比对产生误差，这个误差作为我们要调整的方向，模型会去学习这个调整。那今天我们的模型产生的是一张图片，我们可以直觉的认为预测答案其实就是我们的生成图片。而对于生成图片来说，是需要一个正确答案来跟它比对产生误差的，因此这里我们也可以直观的认为正确答案要是一张图片，对应于生成图片的一张图片，我们可以让它是一张真实的图片。透过比对正确答案和预测答案，也就是真实或是生成的图片产生的误差，来训练我们的模型。那这里我们就会产生一个问题，什么是误差？这边的误差要是什么？这里我们就可以介绍今天的第一个模型 GAN，GAN。GAN 的全名是生成对抗式网路，我们可以直接叫它 GAN。首先，它会有一个生成器来产生我们要的东西。以刚刚的例子来说，我们要的是一张图片，所以生成器产生的会是一张生成的图片。而生成的图片会借由鉴定器来判断它是真实的还是生成的。所以鉴定器除了会喂入生成的图片之外，
它也会喂入真实的图片。而判断是真实的图片或是生成的图片，便是刚刚所讨论的误差。所以对于这个架构而言， GAN 会有两个模型，分别是生成器和鉴定器。那这里我们就会有一点困惑，如果说鉴定器太差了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知道生成器如果太差，就是产生不出一个好的图片，但反之如果今天是鉴定器太差了该怎么办？生成器产生出来的任何图片它都可能会认为说它是真实的。那这样子当我们使用生成器产生图片的时候，得到的图片其实效果就会不好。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其实会跟 GAN 的训练方式有关。 GAN 的训练方式我们先从一开始来看。首先生成器获得一堆的 noise 资讯之后，产生出一张图片，这张图片会透过鉴定器区分是真是假。生成器和鉴定器的训练方式就像是老师和学生一样。现在的生成器和鉴定器我们可以把它想作是一年级的师生，而一年级过后我们的鉴定器会先进行训练。没错，生成器一开始是不进行训练的，我们先训练我们的鉴定器。鉴定器在训练之后就像是老师升到了二年级，一开始我们的鉴定器或许很烂，生成器产生的图片随便都可以透过我们的鉴定器。那鉴定器透过训练之后就像是老师升上二年级，因此标准也变严格了。现在生成器产生出的图片它很难通过我们的鉴定器，因为我们鉴定器训练的时候它的目标是能够正确的区分出这张图片是真的还是假的。当生成器已经开始无法通过鉴定器的时候，我们便停止训练鉴定器，转而去训练生成器。这就像学生升上了二年级，同样的当我们喂入 noise 的时候，生成器会产生出一张更好的图，这张图片我们的目标是让它能够通过鉴定器。也就是说我们生成器产生出的图片要让鉴定器无法区分是真是假。接下来现在鉴定器已经开始无法区分真假了，我们便停止训练生成器，继续训练我们的鉴定器。这就像是老师又从二年级升上了三年级，标准又变得更严厉了，生成器现在又一次的无法通过我们的鉴定器。这时候我们再一次的停止训练鉴定器，继续去训练生成器。 GAN 的训练方式就像是这个样子，往返的训练我们的生成器和鉴定器。那这里我们有一个疑问，现在我们常常看到的图像生成它其实是给一段文字的，那我们要怎么让我们的文字变成图片呢？这里其实就是把我们刚刚所说的输入的 noise 替换成文字的文本，文本通过我们生成器之后产生一张图片。同样的我们也会需要一个鉴定器去做判别，但这一次鉴定器不是在一次简单的来区分真假而已，它还需要去判断说我的文字叙述是否有符合我们的图片。透过这个方式就可以让鉴定器去做一个区分，来训练鉴定器和生成器。那知道了这个 GAN 的训练方式之后，就可以发挥一些想象力。其实 GAN 有很多的相关应用，适用在不同的任务上，像是给了一张风景照，我们想要让它变得明亮，或者是去做一些改变，又或者是给了一只斑马，而我们希望去替换掉这只斑马的品种。只要我们有办法设计好一个生成器和鉴定器应该所做的事情，GAN 是适用于很多的任务上的。
那当我们去查阅一些相关资料的时候，其实还会发现一些问题。GAN 生成的图片其实品质不一定都是那么的好，像是这些范例，这些人脸其实看到了一些歪曲变形的状况。那为什么它会产生这些问题呢？我们可以直觉的有两个想法，一个是训练的时间太短了，我需要重复的训练我们的生成器和鉴定器，但是我们其实不知道到底要经过多少个回合这样往复的训练才可以达到最好的成效。就像是我读书，我不知道我该读到几年级我才是真正有实力的一个人。又或者是其实并不是训练的时间太短，而是鉴定器一直都不好，它不管怎么训练它都没有品质变好的一个现象，当然无法去好好的区分生成器来带动生成器的训练。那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除了 GAN 这个训练方法之外，没有其他办法了吗？其实还有，这里就是我们要介绍的第二个方法 Diffusion Model。 Diffusion Model 是什么呢？我们可以用一张图简单的解释一下它在做什么事情。这里最右边我们可以看一看，这边我们最右边可以看到 X0， 它是一张原始干净的图像，而最左边有一个 XT， 它是一张充满 noise 的图像。它的意思其实是一张图片 X0 增加了 T 次的 noise 所产生的结果。因此这边可以看到 XT-1 一个人像，但是它上面可以看到已经充满许多的 noise 了。它便是说一开始的 X0 增加了 T-1 次 noise 所产生出来的图像。Diffusion Model 是一个将 XT 变回 X0 的一个过程，也就是所谓的降噪还原模型。在这个过程当中，模型的目的是将一个充满 noise 的图片还原成原始的图片，而 Diffusion Model 透过这样子的方式来产生一张图片。这里就会有一个问题，这种方式要怎么跟文字做结合呢？上面这个流程好像看不到要怎么跟文字做结合的地方。要探讨 Diffusion Model 跟文字做结合，我们需要先重温一下 Embedding 这个概念。之前的课程当中有提到，我们可以透过一个 Encoder 将文字转成一段编码。那现在同样的，我们也可以这么做。首先我们会有1到 N 张图片和1到 N 个文本，这些图片和文本是相对应的，像是这一段文字的叙述透过一个 text encoder 会产生出它的编码，也就是 T1， 而这段文字的叙述它会有一个相对应的图片，这个图片同样的会透过 image encoder 产生它的编码 I1。这里可以注意到文字和图像的编码，它们的 encoder 是分开的，而我们的用意是在文字的编码 T1 和图片的编码 I1， 它们是相近的又或是相等的，我们希望它们越接近越好。因此我们可以这么想，当文字和图片透过 encoder 产生编码之后，这些编码是具有相同的意思的，也就是 TN 它会跟 IN 是具有相同的意思的，因此这两个编码会是相近的。接下来就是教大家怎么把文字融合进我们的 Diffusion Model 当中。首先我们知道图像会透过一段的编码，图像会透过 encoder 变成一串的编码。那我们的图像 XT 其实我们会让它加入我们的文字资讯。什么意思呢？要如何这么做？我们刚刚有提过图像会变成一段编码，所以对于这个 XT 而言，它其实会经过我们的 encoder 变成一张图片的编码，而我们的文字资讯它也会有一个文字的编码。
当我们的图片编码和文字编码都有的时候，我们可以想我们要将这两个编码做一个结合。之前课程有提到过，一个 embedding 它是有一连串的数值，所以我们可以简单的用这个方式，图像的编码有五个数值，文字的编码也有五个数值，我们用一个 concat 的动作将它们两个接在一起，成为一个十个数值的编码。这个编码便是我们在 denoise 这个过程当中要处理的资讯。所以这边 XT 在进行传递的并不是原始的图像，而是透过编码之后的图像。这个 XT 它其实就是图片的资讯和文本资讯结合在一起的编码。而我们的用意是在我们 denoise 的过程当中都加入这段文字的资讯，让它最后在还原成 X0 的时候也是具有文字资讯的，透过这个方式来进行模型的训练。那这里就可以这么想，这里的文字资讯其实是一个条件，也就是我们在 denoise 过程当中，我们不断的告诉它说我们要符合这些条件，因此在我们的 denoise 过程当中结合了这个 embedding 的资讯。而这个条件其实不一定要是文字，它可以是其他的图片，也可以是其他的资讯。只要我们有办法训练一个 encoder， 让图片和这些条件是具有相近的 embedding 的。所以我们只要有办法把条件变成 embedding， 我们就可以在 diffusion model denoise 的这个过程当中结合这些条件来进行一个还原的动作。那我们或许也会有一些问题，现在我们常常看到的模型，它们产生出来的图片其实都是很随机的，就像是我想画一只猫的正面，它可能给我的图片是猫的侧面，除非我的文字描述可能又下了其他的文字描述让它有这些资讯，它可能才可以去符合我想要的输出。那有没有办法是做到我们的模型产生出的输出不要再是随机的，我们想要去对这些样式去做一些改变，去做一些确认？其实是有办法的，我们只要去教它这个模型就可以了。什么意思呢？我们的关键就是在最后这个输出要去指导说我们的输出要长什么样子。举个例子，当今天我画了一张草图，而搭配一段文字的描述，我希望生成的图片都能够去符合我们这个草图。像是我今天画一个简单的脚踏车，而不管我输入什么文字描述，这些文字描述的样式都会符合我这个脚踏车的结构，长得这个样子，而不会产生出其他的视角所看到的脚踏车。有没有办法做到这件事情？其实是可以的。同样的，这个地方也会要用到 embedding 这个想法。我们都知道 embedding 是将这些产生成一个编码，而这些编码要越相近越好。这其实是什么意思呢？其实就是说对于这些编码，它们是在同一个区域当中的，同一个 domain 当中的，它们具有相同的意思。也就是当机器看到这一段文字的时候，或者是看到这一张图片的时候，它们表示的都是这一段编码的意思。这段编码同时既代表了图片，又代表了文字。所以 embedding 这个方法可以让不同领域不同 domain 的东西有一样的表示方式。那这里我们在指导输出的时候就要使用这个概念。我们知道最后产生的图像它会是一个 embedding 的形式，因为在前面传递的过程当中它就是一段的 embedding， 也就是一段的编码在进行 denoise 的过程。所以最后产生出来的图片这个 embedding， 我们可以让它去尽可能等于我们所画的这张草稿的 embedding。 没错，只要将我们的草稿也变成一个 embedding， 并且在训练的过程当中，在 denoise 的过程当中
尽可能的让我们的图片和我们的草稿是相同的 embedding， 就可以达成这个效果。因为这张草稿其实我们会在模型 denotes 的过程当中也是作为 input 的一部分，而我们要的就是让这两个 embedding 尽可能的相等。透过这个方式，我们就可以去指导我们的输出要是什么样子的。像这边举了一些范例，这些房子或者是风车配上不同的文字描述，它们也都可以继续保持我们所画的草稿的样式，却又符合我们的文字输入。只要了解要怎么指导输出，其实我们可以做一些更多的发想。像是当我们的输入没有文字的描述的时候，我们的输出它可能也会要尽量的符合我们这张草图，而产生出一些奇怪的结果。同样的，我们明明画的是一张牛的草图，如果说我硬是跟他讲这是一张狗的话，他也会为了符合这个草图而把狗生成尽量符合这张牛的形象。同样的，下面这张也是一张牛，但这张牛画的可能没有像上面那张一样的精致，它也会让它尽量的符合这个草图。这便是我们的指导输出。那当我们知道怎么指导输出之后，就可以改变我们要指导输出的方式，让它达成不同的任务。像是当今天我们的指导输出我们并不是放入一张草图的时候，我们可以做到其他的任务。像是我们可以把这张鸟圈起来之后替换成其他的东西，像这边呢可以替换成其他的鸟类，又或者是用背景将它覆盖掉，又或者是说我告诉一张图片说我最后产生的结果要能够让这一块区域增强它的光线之类的，它也可以产生出一样的效果。这便是 diffusion model， 如果我们去指导我们的最终输出可以带来的变化。这边简单的比较一下 GAN 和 diffusion model。 GAN 呢，它是透过两个模型互相对抗互相学习，我往返的去训练生成器和鉴定器。而 diffusion model 则是将一张图片添加杂讯添加 noise 之后，我们试图使用模型去 denoise， 让它还原成原始图像的一个过程。这两个方法都是用来产生图片，或者是用来生成其他的我们想要的东西常常见到的模型方法。那在训练速度和训练难度上面呢， GAN 其实在训练速度上面可想而知是比较慢的，因为它需要轮流的去训练我们的生成器和鉴定器，所以它的时间会变得比较漫长。而 diffusion model 它仅需要一个模型作为一个 denoise 的还原模型来进行训练。训练难度上 GAN 也比较高，因为它需要控制两个模型生成器和鉴定器，而 diffusion model 它并不需要去控制其他的模型，它只需要去好好的训练一个还原模型，去重复我们的增加 noise 和 denoise 降噪的过程。所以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大部分的生成任务都是使用 diffusion model 来进行的， GAN 现在反而比较少见到。但是不代表 GAN 没有用， GAN 在有一些任务上其实还是有在继续进行的。最后来做一个小结， GAN 和 diffusion model 都是强大的生成模型，而他们在图片这方面 AI 绘图其实都具有显著的优势。 GAN 透过生成器和鉴定器用博弈的方式来提高彼此的性能，但他们在训练的过程当中是需要彼此提高的，因此当中间某一个地方我们的鉴定器变烂了，或者是鉴定器一直没有好起来的时候，其实我们的生成器也就不会有太好的成效。而 diffusion model 是透过跟 GAN 不同的一个方法来产生图像的一个生成，并且它达到了一个良好的成效，我们可以从现在市面上泛滥的 AI 绘图模型来看到这个结论。最后
我这边想布置一些作业，分别是三个。您认为 AI 绘图在未来会有哪些新的应用和挑战？像 AI 绘图这么的流行，它其实已经各行各业都在使用了，但相对的它会有什么样的挑战，或者是它可以用在哪一些新的应用上面？第二个，您觉得 AI 绘图对于图像的生成有哪些优势或者是限制？像是 GAN 的模型，它就有很明显的限制，在它的训练的过程当中可能会产生一些劣势。那 Diffusion Model 它又会有什么优势和劣势呢？它们又会有一些什么样的限制？像是我可能需要有大量图片资讯，却不知道图片该从哪里收集，就没有办法训练一个比较好的生成模型。这可能就是 AI 绘图当中常常见到的其中一项限制。再来，第三个最后一个问题是，我们要如何去评价 AI 绘图的伦理和社会影响，像是真实性啊、偏见，或者是对于职业上的影响。很多 AI 的绘图已经造成一些绘师上面的影响了，像是自己的图片不知不觉被拿去做了模型的训练，产生出了跟自己相近的风格的图片，又或者是有人拿 AI 绘图的作品去参赛，去当做自己产生的一张作品。那在 AI 绘图上面呢，现在有哪一些的影响是我们可以来进行一些讨论的？那谢谢大家这次课程的参与。